这里居然有这么多。现在是0点32，这个狗一直在叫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刚刚我已经起了一趟了，还在下小雨。熊二是挺听话的，熊大一直在叫，刚刚应该是尿急。12点钟叫一次，然后12点半叫一次。放他们两个出去上一下厕所。看这个天空，今天会出太阳。我继续往前面走一段路。昨天晚上在这边睡得还是挺不错。他们两个非常的听话，不要出来。在这边找到了有水，这边这个管子破了，这里这个水应该是可以喝的。这个水非常的清澈，刚刚我去那个公共厕所看了，那个公共厕所的水非常的浑浊，应该是河里面拉上来的。这个应该是山泉水。到这下面来看一下能不能填色。找到了一个非常好的露营地，这边下面之前应该是一个沙场，不过现在好像废弃了，非常开阔，非常大。来看一下现在的充电功率，160多瓦。太阳出来了，今天应该是能充不少电。熊大熊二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他们两个跑到上面的路上去，我又给他们带回来了。先来这边参观一下这个机器，上面有2个电机，这边一个，上面一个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机器。也看不明白这个机器。
好像是装到车子上面的。这边有车子轮胎的痕迹，应该是车子倒过来，然后装到车上面。这里面就是一大堆的沙子。这里发现了一颗大螺丝，这边还有铁块，这个都是废弃的。这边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铁箱子，这里面装了一些杂物。刚刚就是在这边看到的，非常多的这个废弃钢筋。这里这么多，这个好像是截掉，然后没有要了，这么短，但是这里也挺多的。生锈的非常严重，熊猫在帮忙刨。这边还有，哇！不要咬我！快点放了，快点放了，快点放了！这里居然有这么多！这块找的差不多了，先拿回去。这两个都是公的。这个小朋友非常喜欢熊大熊二。在那个超市，然后看到了有这个米粉，我看网上就是用这个水泡了，然后炒，用鸡蛋用蔬菜炒出来非常好吃。这个用水泡一会儿就给它泡软了。开始做饭了，他们两个就回来了。刚刚他们出去玩了一会儿。放辣椒给它炒一下，炒香，再加鸡蛋。鸡蛋炒好了，把这个粉加进去。本来是打算炒的，但是变成这样了，就直接焖吧，就这样焖熟也可以。先把我这个碗装满，还有一些剩饭，早上忘记吃了，早上是泡的泡面。剩饭给熊大熊二，给他们两个。这么多米饭，加上一些鸡蛋、肉啊、蔬菜，这些够他们吃了。今天有点饿了，所以我炒的也比较多，先来试一下。这味道非常好，非常的香，特别是这个鸡蛋的香味儿。
2个干饭狗，吃的非常香。准备休息了，来看一下今天发了多少电。今天发了4.9度电，现在还有1瓦的充电量。今天又结束了一天的工作，明天早上出发，还是到那个桥下面去，漏水的那个地方把水补满。这个水还不错，非常的清澈，而且硬度也不高。刚刚我测了一下，这个硬度只有100左右。所以说这个水是非常好的。还有几个桶啊？差不多还可以打3个桶。明天打满了再出发。听到这下雨，又下来看一下他们2个，把这个饭放进去一点。今天晚上下面就不用定了，这下面是沙子地，因为它这个雨水一落下来就浸到这个沙子里面去了，就不会流到中间。一个在啃骨头，一个在吃饭。